家老祖怎么讲的呢？横字复合解，流水复行舟。那他后面又注释了一下，就是所谓叫上沾下钻。你看这手一搭，你看这手往上拎着，你看这下头就钻进去了。对，啊，这一下就完，一下就得。再有呢，你这个伸手以后，你一定要对地方有管控。你看他现在腰腿都是紧的，你这个对，啊，这是一伸手，你要不然你就什么呀？你给它粘起来，就是上粘下钻。这手搭上以后，你看这手空空静静的，你看，是吧？就是我们那摇鹿的那个变种嘛。你看你这一粘，这下面就钻进去了。